一个挂针，一个右上两针并一针。最后织一个下针，一个完整的组合完成，将记号扣移至右棒针上。继续织第二个组合，两个下针，一个左上两针并一针。一个挂针完成后，接下来的这三针，每织一针都要织一针挂针。接着，一个右上两针并一针。三个下针，一个左上两针并一针。一个挂针，三个下针，一个挂针，一个右上两针并一针，最后织一个下针。第二个组合完成，将记号扣移至右棒针上。接下来，按照这样的规律，继续织剩下的两个组合。
圈之前，需要先将每个组合的最后一针划分为下一个组合的第一针。这里先将最后这个组合的最后一针拆一下。再转移到第一个组合上。标记最后一针的记号扣就扣在这一针上。然后将这两个记号扣分别往右侧移一针。再将第三个组合最后一针移到第四个组合上。完成后，开始织三区第五圈。对照图纸，先织一个中上三针并一针，先将前两针像这样挑下，不织。然后织一个下针。再用左棒针挑线，将前两针套在第三针上。一个中上三针并一针完成，接着依次织一个挂针，五个下针。一个挂针，一个下针，一个挂针，五个下针。一个挂针，再织一个中上三针并一针。先挑下这两针不织，再织一个下针，然后将前两针套在第三针上。注意，不要挑到挂针的这根线。又一个中上三针并一针完成，接着一个挂针，七个下针。一个挂针，
一个完整的组合织完。